那么难找。嘿，哎，下车。怎么停车干嘛？太热天了，先下车去。哎呀，这还没到家呢。马上就到了，比家还好呢，很凉爽的，告诉你。嘿，茉莉，你要干嘛？你看大热天了，是不是？我们去芭蕉地里面去乘一下凉啊，这样啊。乘什么凉？哎呀，回到家再乘吧，再凉吧。哎呀，回到家，那个心情都不同了。你看，小小树领见真情嘛，人家都是这样说。讲这种。哎呀，看那么漂亮的美女，那这个晴朗的天气下，跟帅哥进去乘凉啊，心情特别好的。真的吗？真的。这天气确实挺热了。快点，就进去乘凉了。我不想进去啊！哎呀，快点嘞！等一下，我不想看到不好啊！哎呀，哎，算了吧，还是不去了。算了。有人帮你扇风，你都不愿意，那就加钱吧。那么难找的路，加什么钱？加到300。刚刚不是说完50块送我到家吗？你这么离老人？50块是进去乘凉啊。加那么多，我都没有那么多钱。没有那么多钱就去乘凉嘛。我很乐意帮助美女那个扇风的，告诉你。还是回家吧，我给车费你。那你现在给啊？我现在没有那么多钱，你要加那么多？没钱就去乘凉。哎，来嘛！妈，我已经很用力了，哎呀！你说乘凉，快点用力！哎呀，我扇的手都累了，热死了！哎呀，不扇了，哎，不准出去！哎，那么扫兴的讲，哎呀，要说乘凉，真的是一点都不够猛的。怎么就不够猛？我都累死了，这个手都动不了。哎呀，要说很用力，我不是很用力的吗？你看，你叫我拿着那个芭蕉扇，怎么样呢？这样子使劲的扇，那个手都动不了了。都不够凉，哎呀，不找长了，带我回去吧。打就打了，明天不准坐我的车了。我才不坐你车，你都不够猛。我就是那么大力气，坐完了。